欢迎回到我们这一期的每周三六零。那么想知道上个星期发生了什么事情吗？记得把影片看完哦。然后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一下。第一则新闻就是 KPDN 宣布呢，将会在明年三月在我国推行这个柠檬法案。那么什么是柠檬法案呢？柠檬法案其实是一个保障消费者的权益，也就是所谓的 Lemon Law 啦。如果讲呢，今天你买到一个有残缺的产品，在柠檬法案的保护下呢，你可以选择把这个物品呢退还给厂商，或者退钱都行。所以这个柠檬法案呢，对于消费者来讲是一个好事。那么呢，根据这 KPDN 他们表示呢，目前正在收集相关的数据，还有相关的这个资料，计划呢会在2025年的3月份呢正式在我国推行柠檬法案。其实目前推行柠檬法案的国家非常多了，包括像新加坡、菲律宾等等都有这一个法案。那么我觉得呢，如果马来西亚有这个法案的话呢，对于消费者是有个好处。例如讲，你买到一个有残缺的车子，那么在这个法案的保护下呢，你就可以把这个车子退回给厂商，要求厂商更换一个新的产品给你，或者退钱给你。我觉得这样子对消费者是大大的福音。可是呢，也有一方面的声音担心呢，这可能会导致厂商出现问题，因为可能有一些消费者认为我的车可能有一点点的缺陷，我就要整两换，这样子呢，其实对厂商也是不利的啦。不过目前来讲呢，这一个法案如果在马来西亚实行的话，是利大于弊。你对这个柠檬法案有什么看法呢？第二则新闻是一款即将登陆马来西亚的新车，就是 J-Cool J7。目前呢，已经有销售员表示呢，它即将在下个月登陆马来西亚市场。那么 J-Cool 这个品牌呢，其实是归属于这个奇瑞集团下的一个比较高端的品牌啦，它的品牌定位会比奇瑞高一点点。那么首款登陆我国市场的就是这个 J7 车型。这个 J7 车型有着非常方正阳刚的外观设计，而且呢，它还支援全时四轮驱动系统，也就是讲这辆车可以进行一些轻度的越野活动。在之前呢，这个 J-Cool 马来西亚也有举办了一些越野活动让媒体去试驾，然后我们之前呢也拍摄过几期关于这个车子的影片，那么想看这个车子的影片可以点击上方的小白点。那么在售价部分呢，据悉这个 J-Cool J7 在马来西亚会有两个车型可以选择，分别是这个前轮驱动版本还有这个全时四轮驱动版本。那么这个前轮驱动版本的价格呢会大概是从15万令吉起跳，然后它配备的是 1.6 公升的 TGDI 引擎，最大马力表现是 194HP， 峰值扭力表现290牛顿米，匹配七速的14双离合器变速箱。老实话，以这样子的配备哦，这个价格其实还是非常有竞争力的。而且据悉目前这个 J-Cool J7 在马来西亚已经有这个500多张的订单，这个成绩还是不错的。那么在座的各位有没有人已经订了这款车呢？欢迎在影片的下面留言跟我们讨论啦。第三则新闻同样也是一款将登陆马来西亚新车，就是这个 Nissan Serena 的 C28 车型呢，将会在马来西亚 CKD 并且出口海外市场。那么这个全新一代的 Nissan Serena 在外观设计的部分上面确实很独特，但是它的引擎才是最大的重点。在日本市场呢，它有这个 2.0 公升的自然进气引擎，还有全新开发的 1.4 公升 e-power 引擎。那么据悉在马来西亚登陆的车型呢，会是采用这个 1.4 的 e-power， 也就是讲呢，在等了那么久之后呢， Nissan 终于把 e-power 引擎引进马来西亚市场了。而且呢，它跟原本这个 S Hybrid 是有本质上的区别，因为 e-power 本来就是以一个电动机作为驱动的主要的动力配置啦，那么它的汽油机只是为了发电，并不会介入这个引擎的驱动，所以这台车开起来的感觉是非常像电动车。而根据我们得到的消息呢，目前呢这个 ETCM 也就是 Edaran Tanjung Motor， 他们已经在扩展这个位于 Rawang 的生产区，而这个新一代的 Serena 就会在那里 CKD。 而除了供应马来西亚市场之外呢，这个新的 Serena 呢也会出口像泰国啊等等的其他东南亚国家。至于这个发布的时间，预计会在2024年内，最迟是2025年的第一个季度就会发布了。我觉得在目前马来西亚市场呢，这个价位的 MPV 其实是比较少的，所以这个 Nissan Serena 的大改款呢，应该又会是一款热销的车型啦。不过主要还是看价位，你觉得采用 e-power 的 Serena 会卖多少钱呢？第四则新闻是独家消息哦，就是 Proton 的首款 EV 会在2024年内正式发布。那么在之前的 Proton S50 RC 版本的发布会上面呢，我们有跟这个原厂的高层进行一个沟通啦，他跟我们表示在这个月内呢， Proton 就会公布全新 EV 品牌的这个名称，也就是讲 Proton 的 EV 呢是不会用这个 Proton 的名字去发售，它会有一个全新的品牌。那么除此之外呢，他们第一款电动车会在2024年内发布，大家是不是很期待呢？不过根据之前的消息呢，这个 Proton 的电动车有三个可能性，一个是熊猫 mini， 然后另外一个是这个银河
河的 E5， 另外一个是银河的 L7。以目前的情况看来呢 ，Proton 新品牌的首款新能源车呢，极有可能是这个银河 L7， 它采用的是 1.5 公升的雷神动力引擎，然后有高达115公里的纯电续航。这个车大家是不是很有兴趣呢？那么我们之前也是有做过一个影片讲解啦，大家可以点击上方的小白点观看。至于在售价的部分呢，我估计这个价格应该会比这个 Proton 的 X70 稍高一点，我预计它的售价应该会在13万到15万之间。如果讲以这样子的配置，这样子的空间表现，如果它卖那个价格的话，竞争力应该还是会有的。那么大家会期待这个 Proton 的第一个电动车，或者是第一款新品牌的新能源车吗？最后一则新闻是一款新车，也就是全新的 BMW 一系列正式发布，而且保留了 BMW M135 的车型。那么其实这个全新的一系列呢叫做大改款，但是实际上呢它是上一代车型大规模的改进而来的。不过在外观设计上面呢确实很亮眼，也更有跑风，更加符合年轻人的风格。然后在这次全新的一系列上面呢， BMW 做出了一个改进。原本以前他们的车子会叫做 118i 118d 等等，对不对？现在这个 i 跟 d 都被取消了，所以全新的车型只叫做118120还有 M135， 并没有 I 在后面。那么这次除了汽油引擎之外呢，他们还保留了这个柴油涡轮增压引擎。另外呢，这个性能版本的 M135 也获得保留，而且马力的部分进行了提升。目前的 BMW M135i 呢，它的最大马力表现是 300HP， 峰值扭力表现400Nm。而在新一代的车型上面呢，它加入了 48V 的轻度混合动力系统来降低这个排放表现。另外它的马力也提升了，在海外市场的版本呢，最大马力达到了 312HP。那么在欧洲市场，因为排放法规比较严格的关系啦，所以它的马力只有 296HP。 不过相信如果有机会引进马来西亚市场的话呢，它的动力表现会是 312HP 的版本。那么值得一提的是，其实在上一代的一系列呢， BMW 马来西亚并没有引进普通版的车型，只有这个 M 的车型，而且能见度是比较低的。可是实际上呢，这种车型在马来西亚的这个销售成绩还是不错的，我们看一下隔壁家的 A Class 就知道了。那么就不知道呢，在新一代的这个 F70 一系列上面呢， BMW 马来西亚除了 M 的性能版之外呢，会不会引进普通版本呢？我个人还是蛮期待一下的，因为这个车的外观设计确实好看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每周360的内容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内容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一下。我们下个星期见，拜拜。